治好所有受魔鬼控制的人，
攻读圣保禄宗徒自哥罗瑟人书。弟兄们，你们既然与基督一同复活了，就应该追求天上的事，在那里有基督坐在天主的右边。你们要思念天上的事，不要思念地上的事，因为你们已经死了，你们的生命与以基督一起藏在天主之内了。当基督你们的生命显现时，你们也要和他一起在光荣中出现。天主的圣言。
一点停着，天还没亮。玛丽的脸来到门户那里，发现木门的石头已经开了，就跑去告诉西马陀罗和耶稣所爱的那个门徒，对他们说，有人从墓中把主搬出了，不知道把他放在哪里的。我等了那另一个门徒就探身往坟墓那里去，两个人一起跑，但是另一个门徒比伯罗跑得快，先到了坟墓那里，但是他并没有进去，只是俯身向里面看，看见内部已放在地上。西门伯罗随后也到了，走进坟墓，看见内部已放在地上，也看见耶稣头上的那块头金泉石放在地主，没有和内部放在一起。那时先来到坟墓的那个门徒已进去了，看见就相信了。他们那时候才不明白，耶稣必须从死者中复活的那段圣经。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看到他被随时，你第一个想法是什么？有些人看到鼻子一半是公的，有些只看到鼻子一半是盲的。你呢？你看到是天生的恶棍，还是纯有的恶呢？在这复活前早晨，我们看到迷踪的罗罗路以及另一位耶稣所爱的门徒向坟墓奔跑，他们两人都进了坟墓，但所经历的全烂不懂。佛陀刚刚耶稣的弟弟不见了，他在想有人把弟弟都走了。因佛陀路这座岩在缺失的，他看不到终点。功德和路其实是一个标记，是复活的标记，象征耶稣已从十字中复活了，正如他说的也所提到的。另一位门徒却有不同的体验，他进了坟墓一看见就相信了。换句话说，他看到了后坟墓的意义，不是因为耶稣不见了想法的。对这位门徒，后坟墓象征耶稣复活了，是耶稣临在的标志。每当面对困难和问题时，我们开始怀疑天主的临在，我们认为他不在不见了，他离弃了我们。当我们有这样怀疑时，就像我们路看到后的坟墓是一样，我们止住注意到那眼前看不见的，而未能看到那实体存在的。只要在我们碰到苦难和问题时，就无法认出天主的临在。在这复活前的早晨，我们需要带上另一门徒信德的眼光，一看见就相信了。我们的问题正查困难，如果够和睦，不再是天主离开的记号，而是大临在的标记。这是复活前信息，也是我们信仰保禄的轮点。当我们看不见它，感觉不到它，
他的信实，更应相信他在到底在我们的黑暗和保护中空隙中经过他困难的逆境中，因此我们不该在死人中，而是在活人中寻找耶稣。我们不应该停留在保护里，其中我们的精力令时大，当我们花太多的时间和精神去看我们的问题，花太多的时间为自己造谣垂头丧气，当我们花太多精神和体力去了解天主为什么立即的往死，我就看不到终点在哪里。终点就是耶稣复活了，他给我们是死的主力分母的途径和新生命的方向，让我再次与全世界分享这喜欢的信息，让我们做他复活的见证人，给在多数人里留在很多中的人之中做生命的见证。
接下来我们好心的祈祷，请学人为祈祷。求主赏赐他们的恩宠，光照他们的心灵，使他们认清上主的真理，认识他的教会。我们同声祈祷，求主福地我们，喜悦我们教中主教神父修士修女和协助教会的所有工作人员祈祷，求主的
Gracias.
圣子